不是剥洗衣机，你还我作业，这是我作业吗？不是，这是干嘛呀？这谁呢？摸狗头。你不看小米我不走。小米没电，走快走。哎。不上车。大家都知道，呆狗很喜欢学生。我从小的梦想就是当一名小学老师，虽然没实现梦想，但是在互联网上成了呆狗老师，也算是梦想成真了。那你们的梦想是什么呢？你的梦想是什么？做美国总统。回家吧，好不好？我靠！小龟龟呀！你好，是谁害了小乌龟？肯定有凶手，究竟是谁？看乌龟死不瞑目的样子，小龟头都翘起来了。不，石头剪刀布，我靠！不，来，我靠！下手这么狠！咋的？哇！不，石头我有不，再来，不是你这么菜？不，石头剪刀，那这样才能搞笑死。我可以输很多次。来，呀，哎呀，不是，我感觉这力道也不大呀。还没他第一下开的门。我寻思这挺狂的。你还特别搞笑。这什么 KFC？ 华莱士？哇！下水道的老鼠开饭了。今天老鼠也过上疯狂星期四了啊！鼠鼠心里想：谁说天上不会掉 KFC？ 我靠！这个软件我们玩过。我靠！萨斯盖。有趣的灵魂万里挑一，就像呆狗一样，臭不要脸，可以把有意思的东西玩出花来。不是，这是干嘛呀？这谁呢？摸狗头，摸狗干嘛呀？哎，这是谁的一辈子？我是狗，我同意开学。你同意没用，不同意开学。李总，不是剥洗衣机，你还我作业，这是我作业吗？我靠，这是作业吗？谁干的你不知道啊？故意打开洗衣机，然后把作业丢进去，你把老师当作业人整是吧？这是作业班，作业班打钱。我还不管下午，你不管就别吃。打王者。你不管下路，你就别吃下路钱，好吗？你要再吃，我一会儿就举报你哦。看这身板，最多读1、2年级，我甚至感觉有可能读幼儿园。快走，快走！你怎么开了个敞篷啊？我要看小米，你不看小米我不走。小米没电，走，快走。哎，不上车。哎呦，哎呦，你不看小米我不走。这孩子肯定在学校吹了一天，我家有小米酥漆。小孩哥没事儿，你爸不开，狗哥来开，来做狗哥的小米酥漆。来，狗哥请你坐，狗哥请你坐。来，我的小米。你干嘛呢？我好像比赛罗呢。赛罗呢？邪恶贝利亚。老喊赛罗干嘛呀？我最喜欢的几个奥特曼：迪迦、雷欧、赛罗、贝利亚。你们呢？惊险刺激的溜溜飙车有来玩的吗？哇，这个太吓人了吧！我最担心的事情发生了。这么危险的事情，小学生是怎么敢做的？我像他们这么大的时候，有小朋友玩过类似的东西，我不敢玩。我靠！和平精，
没事儿，狗哥送你一把蝴蝶刀，好不好？把家人把你东西塞里东西全掉。哎呀，好可怜呐！你妈不打游戏，你妈不打。哎呀，一键击头，太可怜了吧！ F66，我家一狗咋故意当头的？这不会是什么酷一狗，还是什么老宇的粉丝？去找他们什么呆狗护航呀？他们专骗小人钱。好，不管怎么说，本期的小人挑战到这里结束了。我觉得小人最重要的就是开心、快乐、健康的成长。如果大家喜欢呆狗的小人系列，一定要给狗哥点赞支持一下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